大家好，我是老黄，我给大家念份邮件。我患有较为严重的哮喘和生活可以自理的自闭症，能不能以此为理由申请难民？希望你可以在视频里回答我的问题。他说：“你好，黄教师爷。”啊，很奇特的一个称呼。我有生以来第一次有人叫我黄教师爷啊，这有点像是江湖道上的人。我抽空看了你的视频，但是没有讲到我的情况。你看我的头像，大概也应该懂我为什么在中共的名单里面。你可以在视频里公开邮件内容，并回复我。但是最好把你的文字稿发给我，主要是想确认，我的邮件你有阅读，毕竟看视频花的时间比较长，比文字要长，而且内容呢不容易消化，比较零散，这里我说对不起，对我来说呢，如果要把它整理文字的话，那是非常辛苦的一件事情。我没有时间做这个事情，而且我的视频呢，我最多就是弄一个纲要，我不会去整理视频，把这个视频弄成文字。每个视频我在下面打文字的时候呢，那个就是说下面有文字显示出来，我都在犹豫，要犹豫几分钟啊，今天这个视频要不要把这个文字的这个下面的那个说明打到里面去？我经常犹豫，但最后呢，我还都是打。虽然呢，这个现在的软件比较发达，但是呢，他们自动生成的文字呢，往往有很多错别字。有的时候我真的是偷懒，但最后呢，我都是打了。如果你要叫我把我的视频整理成文字发给你，我觉得呢，我做不到啊，还是请你看我的视频。我人在欧洲著名的垃圾国家西班牙找了一位委内瑞拉的律师帮我写政治庇护的理由啊，但是他不愿意把我有哮喘啊，然后你是过湖，就是说，因为即使在西班牙这个空气质量相对不错的地方，我还是哮喘连续发作超过一个月了，和自闭症。主要是害怕自己回国以后会像那个泼木女孩子，有一个叫泼木女孩子在大陆的叫董琼瑶一样被关进精神病医院治疗啊，就是说他想请他的律师把他这个两个理由呢加到申请政治庇护的这个理由里面去。但是他说我是政治庇护，不应该把其他理由写进去。在这里我就说，那个你这个哮喘病呢，你当然可以写进去，在英国申请政治庇护，那个移民官他也会问你，即便你的理由没有写，移民官在两次问话都会问你的身体状况，你有什么病，你都可以说，他也会考虑。这是由于呢。那个在英国申请政治庇护，他这个法律基础呢有一个欧洲人权公约，所以这个里面呢有关于身体健康，就是治病的权利，所以呢他一定会问这个问题。至于说你那位委内瑞拉的律师为什么不愿意帮你写进去，我不太清楚，因为有的时候如果你这个病不是太严重的话，写进去也没有太大的意义。一般来说，你能够靠病治病拿到身份的，这个病一定是相当严重的病，而且是回中国你得不到有效治疗的这种病啊！你不能说我没钱啊，那个，所以我没办法，回中国治疗，这个理由不充分的。这里呢，我不能评判你这位律师他为什么不愿意给你写进去。至于呢，他说呢，你是政治庇护，不应该把其他理由写进去。他这个其他理由的定义是什么？我不太明白。
所以呢，我这里也就不再进一步展开。下面我再继续念。可是我手里有能证明我受到威胁的，除了我网上言论和留学生群组里传播中共禁书的截图和网页保存外，没有其他证据。如果申请通过不了，最起码有机会获得人道居留。我去中国啊，中共国驻亚洲某国大使馆更新护照被拒绝，手机里保存的相关录像也因为被黑了而丢失。然后他说，去中共大使馆不能带手机的，你就算在大使馆外面，你的手机也会被黑。啊，在这里呢，我要说一下呢，你前面之所以要把哮喘病放进去，可能就是这句话。你说，如果申请通过不了，最起码有机会获得人道居留。那么你这个人道居留的理由是什么？法律基础是什么？我认为你是指你的哮喘病和什么？你害怕被泼墨，像泼墨女孩董琼瑶一样被关进精神病院治疗，可能你是基于这个原因，你呢要求你的律师把你这个哮喘病写进去。刚才我已经说了，如果你这个哮喘病呢，那个并不是那种特严重的，马上要你命的。或者在中国呢，没有这方面的专家，没有这方面的医院，如果是硬送回去呢，你人的生命可能有危险，那就是这个会发生人道危机的，只有这种病才有可能，因为他的问那个治病的权利，让你留在英国。我说的是英国，因为我经历过大概几个案子，都是这个原因，都是非常严重的病。然后呢？所以你说呢？最起码有机会获得人道居留，这个是你的个人意愿啊，并不是那么简单的，就说两个病或者拿个医疗报告就能获得居留。那，这你把问题想得太简单了。下面你继续说，西班牙最垃圾的地方就是申请难民必须要网上预约，很少人在海关申请的。看看西班牙的海外飞地啊，然后你说你就懂了，但是你去网上预约基本上预约不到，因为西班牙的预约号黄牛贩子太多了，而且西班牙政府提供的预约的号也少，和中国类似，都是政治原因是主要原因，懒政是其次。我不知道懒政是什么意思啊，懒惰的懒。政府的政，是你是指他们很懒惰，就是说无所作为，大概你是指这个意思吧，或者工作没有效率，可能你是指这个意思。我已经试了快1年了，还是没有办法获得预约号，所以我现在只能非法打工和做老赖。我为省钱请律师打官司和基本生活，包括给黄牛的费用。去西班牙政府机构啊办事，大约大都需要预约，除非有西班牙的电子身份证，可以在网上办理部分手续。我已经欠了8个月的房租，房东已经告到法院去了，告我了。我基本上就是靠不交房租和偷吃，在西班牙偷吃和价值400元。就是400欧元以下的东西是合法的。我这个地方能领取免费食品的地方和时间不多，就是你通过这个办法来赚钱。这个怎么说呢？我就不说这些了啊。这个，每个人生活都不容易啊。我该怎么办呢？你能不能帮忙和那位委内瑞拉的律师沟通一下？发了邮件2周了，他都不理我。西班牙的律师中，能做事认真，并且有能力做政治庇护的律师几乎没有。
整个西班牙，我只找到了两位，然后你给我发了链接，那我这里就不说了。他们都是对拉美熟悉的，对中国难民的认识啊，只是停留一般人权报告和与拉美相似的部分。西班牙有一个好处，就是可以在西班牙驻外的大使馆申请难民。我之所以要把你这个邮件念出来，其实很大的一个原因就是你提供的这个信息，就是说西班牙有个好处，就是可以在西班牙驻外的大使馆申请难民，但是本国人不能去自己这个当地的大使馆申请，也就是说外国人可以去。换句话说，如果你在泰国，那你是不是？是可以到泰国的西班牙的大使馆驻泰国的大使馆去申请政治庇护，你大概意思就是这个。如果中国人不能在西班牙驻中国大使馆申请，但是在中国以外的西班牙的大使馆是可以的，然后你下面过湖，不过实际上能申请到的西班牙的难民用的旅游签证的人很少啊。虽然你这里最后说能够真正拿到用于申请政治庇护的这个旅游签证呢，真正能拿到的很少，但至少西班牙它接收这样的申请啊，这是一条路子。我不知道，我还第一次听说啊，请原谅我的孤陋寡闻，我第一次听说。那么我在这里做这个视频呢，也可能其他的网友听到这个消息。或者也可以去尝试一下，我不知道这个事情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所以呢，我把这个邮件念出来，或许对有心人他们会心里有点数啊。然后下面你说呢，虽然西班牙和其他的多数拉美国家一样，有比较喜欢大量接收难民的法律传统和社会文化。但是西班牙工资低，和中国一样，有老板拖欠工资、不发工资等劳资问题也比较多。西班牙工作，那西班牙的政府工作效率低下，各种啃爹，时常让你感觉到你和在中国一样。当然还有腐败问题等等。西班牙比拉美不错的地方，主要也就是言论自由和新闻媒体自由方面了，其他方面好不了太多。在西班牙申请难民，愿意帮我的主要是西班牙本地的社会主义者和左派，而保守主义和右派大都背地里使坏或者不配合我，说我坏话和歧视性语言等等。看你政治立场比较保守。也就是说，你看我的政治立场比较保守，尽管你在视频里说你不歧视难民，但是还是希望你不要歧视我们这些，仍然保有，我不太明白啊，可能你是错别字吧，就是保有社会主义思想的难民，顺便帮助宣传一下这个组织。啊，中国的白纸运动中有人喊打倒习近平，有我们一份功劳。然后你下面给了我一个链接，是 IUPort。那么，我进去看了一下，我也看不出有什么东西，好像这个比较人比较少啊，不是特别的那种火热的这种那个网络。我这里也就不说了。你说呢？我自己在那个电报里就转发过这些文章，啊，也帮这个网站呢，你也造势。在拉美国家中啊，社会主义属于中间派啊，然后你下面说了很多党派，什么自由主义啊、社会民主主义啊、西班牙社会工人党、社会主义自由主义、西班牙市民党、保守主义、西班牙人民党、法西斯主义、西班牙声音党。等等的，你说的这个我就不说了。在西班牙申请难民的中国人很少。我去西班牙著名的难民非营利组织啊，你去问
人家说中国难民很复杂，看我的眼神也让我有点生气和想哭。关于你对于一些网友的视频回答，我有点不满。因为中共国的情况已经严重到，即使你公开表示支持六四镇压学生，共产党杀得好，你也会被抓进去。我想中国警察并不傻，这个是不是就是高级红啊？如果你在网络上说我支持共产党，六四镇压，杀学生，坦克开进广场，你这样子表面上你是支持这个，但你这么叫在网络上，这不从反面把这个事情给宣传出去了吗？所以这个是不是属于高级红，我不太清楚啊，可能你就这个意思，你即便这样子啊，也会被抓进去。已经渐渐步入小粉红也可以申请难民的时代。对于那些想做假难民的人，告诉他们你们多花花时间到某个网站去看看啊，就是刚才一个你说的一个博客，那个我不能在网站上给你去推荐什么做假难民的什么网站呢，这些呢我不去推荐这个事情，好不好？你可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可以自己去做。你视频中说的那位王间谍啊，就是那个就是在澳大利亚被拒绝的啊，那个姓王的所谓的间谍，但是我是不相信他是真的是间谍。你下面这么说，我认为澳大利亚应该给他庇护，因为即使他当初作假，但是弄了那么大的影响，假的也该成真的。关于间谍外派，必须夫妻分离，必须有一方留在国内，我告诉你不一定的，我有亲戚是干过国安和黑社会啊，不是同一个人，讲过枪毙在海外的间谍夫妇的事情。你视频中说的那位台湾副局长100%是中共间谍，对于帮助难民，我认为就是违法也要帮助他们偷渡，因为不懂中国情况的，哎呀，这个我这里灯灭掉了，真是麻烦，我得走动一下啊，现在又可以了。我这个办公室呢，它这个灯呢好像是那个自动的，如果里面没有人走动呢，它就会暗下来了，所以说对不起，刚才呢就这么给打扰了一下。对于帮助难民，我认为就是违法也要帮助他们偷渡，因为不懂中国情况的律师主要参考人权报告，而人权报告的来源主要是偷渡出来的每一个难民。如果中国民主了，我是支持中国大约接受1亿人难民的。啊，这句话我不太明白。你支持中国大约接受1亿难民。中国，你的意思是外国人到中国去申请政治避难，然后你的意见是支持中国收纳1亿人在中国做难民。还是你这个文字没有表达清楚，是指你支持1亿的中国人跑到国外啊去申请政治庇护啊，我不太清楚啊。如果下面你继续说，如果你说难民会占用你的福利啊，我不知道你这个你是指我还是那个泛泛的这么说，我从来没有说难民会占用福利。哎呀，这个难民，这个是1951年国际难民公约规定的，这是签约国的国际义务。如果你在审查期间或者批准期间，自然国家是应该管理他们的，是应该养活他们的，应该给他们生存的这个权利和最基本的人权，这谈不上是什么占用你的福利。那么事实是，中国一年贪污的钱就够全世界人民免费医疗几十年了。如果你说他们会侵占中华文化，自己去看看中华民族名称的由来和现在所谓汉语到底是哪些语言的混合。如果你说我们都流淌着同一种血液，那新疆、西藏人等等是怎么回事？
从基因遗传来看，现在汉人的中国不应该存在于地球上，而是应该和现在的蒙古国统一为大蒙古国，或者干脆并入俄罗斯。毕竟俄罗斯里有汉人、蒙古人等，人权高于主权啊！你这里谈到了人权高于主权。那些所谓民族历史，基本上都是奴隶主的历史。那些维稳的人经常对我说："你是中国人，中国不适合民主，和你是难民，丢中国人的脸来胡搅蛮缠。"对于其他难民们，我想说，国外的难民局和中国的信访局一样，也有维稳功能。该争取权利的地方，就不要怕违法。毕竟，当权者立法违法的情况不是只有中国，欧洲国家也是有的，但是比中国好。因为现在非法的事情，由于人民去争取权利，最终使其变合法的难度比在中共国要高。出来了，就不要怕上街和被抓进去。还有最重要的是，要争取国际合作，要和其他来欧洲申请难民的人联合起来。你的很多机会和权利来自于多数中国人嘴里瞧不起的老黑、老墨。你这个老墨可能是指墨西哥吧？老黑、老墨、老绿和经常鄙视的什么白左圣母婊的，不断争取，他们也和中国的街头运动者一样，有人被抓和坐牢，也被多数商业媒体和政府口舌诬陷和抹灰。然后下面你是签名啊，你签了一个什么这个，我不知道是什么文字啊，是拼音字母也不像，然后你说你是曾经的IUPOT 的其中的一员，你的这个邮件就是这样子啊，可能呢念起来是有的地方呢，因为可能用手机打字呢并不是很方便，有的时候我打字呢也经常会那个跳跃，然后错别字，或者有的时候也懒得去把这些把它纠正过来，有的是呢也是语法呢也是经常犯错误啊，所以呢你这里我念起来呢有的地方呢我念了就有一点磕磕巴巴，本身我就磕磕巴巴啊，加上呢如果文字不流畅的话呢，那自然就更磕磕巴巴。总之呢，因为你是在西班牙申请政治庇护啊？你叫我去和那个委内瑞拉的律师去联系，啊，这根本就是天方夜谭，根本就不可能有任何的效果，只是浪费时间。你呢？在网络上跟我谈谈天啊，想谈谈自己的想法啊，这个我倒是欢迎的。而且你也透露出来了一些信息，尤其是我刚才提到了啊，西班牙啊，接受。就西班牙大使馆可以在海外的这种大使馆，他可以到大使馆里面去申请政治庇护。因为我有很多的网友，他经常给我发这个那个邮件，他问可不可以到这个大使馆去申请。那我知道英国是不行啊，美国是不行啊，其他的国家我真的没有听说啊。你现在我听说了啊，现在西班牙可以。那么有的网友也可能有些人他会听进去，如果真是这样的话呢，那也你也是做了一件善事啊，把这个信息给公开出来了，或许你能够救人一命，对不对？这就是我今天主要要给你把你这个邮件发出来主要的原因。至于说其他的事情，我帮不上什么忙。啊，你如果再给我发那个邮件的话呢，有什么具体的问题呢？我如果评估了一下，如果能够给我所有的网友带来什么那个有效的那些信息，我还是愿意跟大家分享的。好，今天的视频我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